在广东啊，这个豉汁蒸排骨是一道很家常的菜，每次做这道菜我都能多吃几碗米饭，连汤汁啊都不会浪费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做这道菜呀，我们选择排骨啊，尽量是选择中排。中排啊，它是肥瘦相间，肉厚细腻，那这样蒸出来的排骨啊，才是鲜嫩多汁的。排骨呢，我们让老板直接帮我们砍好，放点盐、生粉，还有1勺白醋，这样用手先来抓一抓，给它抓拌均匀，然后加点水。这个水啊，我们给它刚好没过排骨就行了。家人们，我每天啊都在分享做菜小技巧，能不能点个免费的红心鼓励支持一下呢？非常的感谢。这个时候呀，我们把芋头拿出来，给它切成小块，尽量给它切的大小均匀。我们给它铺在盘里，这里面的血水呢，您看就是腥味的来源。排骨这样处理过啊，肉质就会更加的鲜嫩。我们再用水去清洗干净，要洗到水很清，排骨发白，像这样的程度呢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用厨房纸巾啊来吸干排骨上面的水分。关键步骤来啦，咱们呀来上一点点盐，用手这样子给它使劲的搅拌搅拌，搅到排骨啊有点粘手了，这个时候排骨呢就处理好啦。接下来呀，我们来调一个腌制排骨的料汁，碗里放1大勺的蒜末、姜末，还有洋葱丁，适量的胡椒粉，然后咱们再淋上热油，激发出它的香味。接着我们来上1勺生抽提鲜。想要排骨做出来又香又鲜的话呢，我们来上2大勺这个豉汁酱，它是大厨啊根据比例调配好的，而且呢它是阳江豆豉，懂的朋友呢都知道阳江豆豉啊可是出了名的好吃。配料表呢就只有这些，吃起来呀干干净净，家里经常做饭的姐妹们可以试一下啊，视频左下角的链接里面呢就有同款。咱们把料汁呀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给它倒进排骨里，再来加上1大勺的生粉，用手这样充分的给它抓匀。接着我们把腌好的排骨啊均匀的放在芋头上面，盖上盖子，我们用大火蒸个15到20分钟。哇，好香啊！我们再来撒一点葱花点缀一下，有香芋在下面呢，它就不会有太多的汁水，这样蒸出来的排骨啊肉质鲜嫩，豉香浓郁，而且香芋啊又吸满了排骨的鲜味，这看着都流口水呢。我每天都在分享简单好吃不翻车的视频，记得关注我哦，后面还有更多好吃详细的菜谱分享给大家。